这是牛的胸叉。哥哥，这个牛的胸叉比羊的胸叉大这么多啊！吃的黄牛肉啊，还是跟篱笆条一样，这胸叉子那块的，这个特别好吃啊。这里面有骨头呢，一会儿咱们就锯开，让它动一动，然后咱们一会儿开这个上，是吧？这还有呢，那这个大家看一下这个，这是咱们的前腿，牛的前腿，好，有40斤油，还有这第一个羊啊，这个羊腿。牛腿是，你看这个牛的后腿，今天终于牛也快宰完呀，咱们马上就猪肉呀，大家可以看看我们这个猪肉的方式，我一会儿给大家介绍啊。